我这刚才那个声音好奇怪。这声有了，这声有了。Hello， 大家好，我是雪人，欢迎来到胖玄说之音效复刻挑战。大概是第5期。今天我们的挑战是复刻英雄联盟手游的音效，不过我们这次的拟音道具限定为可乐罐。为什么呢？因为可口可乐非常大方的给我寄了一套他们新出的英雄联盟手游联名款迷你罐啊，一共有5罐，分别是金克斯、阿里、塞纳、卢锡安、伊泽瑞尔。好，我们接下来要进行的是抽到哪个做哪个的挑战。哦，金克斯。所有的计划都是我瞎编的。谢元真老师配音的。我一直觉得金克斯这个 E 技能，也就是技能3特别有意思，就是他会丢3个像狗一样的东西，他会说踩到会禁锢住。哎呀，首先就是他把那个3个狗东西就是咻，我觉得落地的那个这个声音，可乐上唯一比较接近的应该就是那个拉环的那个声音。来丢给我。哎，喂，没事，小意外。行，一次成功。这可乐真的很滑啊！我这刚才那个声音好奇怪，就如果用这个音效的话，肯定会就很奇怪。说这么简单，尖叫可没什么用。我们再来一次。小意外。录到的这个声音还是挺好听的。我们来简单后期处理一下。好，这个前面呢还缺一个咻丢出去的这个声音，这个我现在需要一个空罐子。好，现在我们要给可乐罐的4周开几个孔，让气流能够通过去。我亲爱的金克斯，我要刺入你。哎呀，有点难刺。好，我们在可乐的周围开了几个洞，所以我们这个时候只要甩动它，风就会从口径从洞出，就会发出咻的声音。来吧。不应该呀，再来。这声有了，你来拉个 EQ。好，然后就是这个勾手雷的这个声音，这个应该好做啊。首先我们还需要一个空罐子，我还有4罐，我们用这个卢锡安吧。好，让我们把卢锡安拦腰斩断。卢锡安你好硬啊！从事音频工作还挺危险的。你看他长得像不像那个勾手雷？好，还需要一个低沉的爆炸声。可乐来做的话，就是。还得录个这个，我们把它组合起来。我觉得还不错啊。那其他的音效我们也无法炮制，切炮形态音效。捏个空罐子，阿里，狄菲菲老师配音。还需要一个空罐子，放点金属进去，模拟扛炮的声音。雪婷老师配音的塞纳。翟伟老师和马洋老师配音的伊泽瑞尔。你帮我喝了吧。好了，现在可乐罐的音效已经做的差不多了，但是我现在遇到了一个问题啊，就是这个大招的时候那个长的爆炸声我不知道怎么去做，就可乐罐的体积太小了，就发出的都是那种就很亮的声音，就有什么办法能够靠可乐去发出那种又低沉又长的那种爆炸的轰鸣声呢？我有最美好的初衷。
好了，这就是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也非常感谢可口可乐对本期视频的赞助。购买整箱迷你罐，一起扫码领取畅爽战旗等手游端内精美道具，分享组队欢聚时刻。如果你喜欢这一期视频的话，记得给我点赞3连。我是雪人，这里是胖雪人说，我们下期再见。喝太多了。